基本上来说，就肺癌呢，它就是肺的恶性肿瘤。我们的肿瘤分2个恶性嘛。那如果说它是恶性的，我们就俗称都是肺癌。那肺腺癌是它其中的一类。那基本上肺癌分成2大类，就是说小细胞癌跟非小细胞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手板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分呢？因为他们的治疗的方针是不一样的。小细胞癌对传统手术的效果非常的不好，所以说是以化学治疗为主。那其他的这一类统称叫做非小细胞癌。那我们的所说的腺癌就在这个大类里面。所以它占了整个肺癌的比例占了5到6成左右。对，那因为腺癌呢，它在近几10年，它的那个发生的比例是逐年的攀升，而且它的确在我们的周围的亲戚朋友啊，一些名人上面占了很大的一个关注度了。那第2常见的其实是鳞状上皮细胞癌。那这两个大类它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的鳞状上皮细胞癌它比较容易好发在一个比较近端的气管，那腺癌呢比较容易好发在远端的气管，就是小的肺泡这样子，所以它们的形态学跟它们的发生的成因是稍微不太一样。抽烟是绝对相关的，对，所以赶快劝身边的朋友赶快戒烟。真的，而且是说抽烟不只是你本身抽烟的人会罹患肺腺癌，你也会影响身边的人，对不对？闻到那个2手烟也是一大因子。我们烟雾里面的高温氧化自由基本身就是一个很容易致癌的一个物质，它会破坏我们细胞的链接，它会诱发我们癌变的一个，它算是一个钥匙，就把它打开这样子。那我们说的空气污染 PM2.5，它也是，其实我记得我小时候没有这个议题。小时候从来没有听过什么叫空气污染。你这样会暴露自己年纪吗？没关系，没关系。对 ，PM2.5 它是一个悬浮微粒，极小的悬浮微粒，它不会被我们的呼吸道过滤，它直接就进到我们的肺泡，直通肺部那样子。那它会携带有害的致癌物，一级致癌物会吸附在上面，就直接进到我们的肺部。所以近年来 PM2.5是一个导致肺腺癌一个很大的原因。我认为它占了一个蛮重要的角色。对。但是现在好像蛮多人都蛮忽视它的。因为我们的空气其实是无色无味，我们就生活在环境当中，很难去有一个警讯啊。对。然后再来油烟呐，女生看到这个会蛮担心的。我每天煮饭，在家都会接触到油烟。油烟是我们就是台湾跟西方社会一个比较大的差别，就是说我们的煮饭喜欢就是高温去热炒它，喜欢油炸，喜欢，这是我们的饮食习惯啊。对，所以说我们有时候会建议就是家庭主妇在我们的厨房那个工作的环境通风一定要做好，抽烟的设施都要做好，排烟的那个状况要做好。那再来化学物质，这些是感觉跟我们的生活环境有关系吗？对，其实我们生活中会接触到的有害物质非常的多。我们早年大家印象中有个叫做乌角病，它那个是砷那个东西也会引起肺癌，就是说不一定透过空气、饮食啊一些环境的接触，它进到我们血液中，它也会诱发癌症。那我们有些特定的一些工作族群，像我们说石棉，现在已经不能用石棉了。以前我们的隔板啊，一些建材会用到石棉，但是它一些细小的微粒进到我们的呼吸道，还是会造成伤害。那其他这些。还有就是像说我们在粉尘量大的一些空气，像我们早期说那个矿工啊，或者说一些做家具的，对，他们会容易导致长期的肺部发炎。长期的肺部发炎，它久了之后，它可能也是一个诱发癌症的一个可能的原因。对，所以环境的暴露是非常非常严重的。那再来就是不可避免的，对，就是基因问题嘛。对，基因问题其实是我就是个谜团啊，就是我们当然在很多病人身上，我们无法解释他为什么会得癌症的时候，我们就只能把它归为到这个因素。但的确，每个国家，尤其是亚太跟西方世界，我们的基因的形态绝对是不一样的。那我们也在统计数字上观察到这个现象，就是说台湾人的腺癌的确是高，而且我们有独特的一个基因型的表现。我们说的肺癌基本上呢，绝大多数是没有症状的。没有症状。对，尤其我们在早期的时候，因为我们可以想它很小颗的时候，它对我们的身体不造成任何的影响。那我们所谓的这几个症状的确我们该关心像很多病人是因为他慢性咳嗽，来医院检查，意外的发现他有个肺癌。对，但是呢，肺癌本身也可以产生咳嗽，但是基本上到这个程度呢，它已经很严重的去侵犯到我们的气管，去造成一个刺激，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刚有提到嘛，它已经偏向晚期，所以它的存活率是低的。那像
胸闷胸痛啊，它也是一样，它也是可能它长的肿瘤大小已经蛮大，去压迫到我们的肋膜腔，去产生个刺激。是，对，咳血也是啊，咳血基本上咳血它的原因非常的多，那甚至有蛮大的比例不是癌症。可是如果说癌症本身产生了咳血，表示说它的肿瘤已经大了，或者说它侵犯到血管，已经很严重了。对，就是说如果有这些警讯的话，基本上它都已经比较晚期。所以说，我认为啦，我们在能够尽量自己的范围，像说我们在室内，我们做空气清净的一个动作，那我们出外戴个口罩，对，那我们尽量选择就是比较适合的时间运动。如果你喜欢户外运动，我们大概尽早这样子，或者说装那个什么空气检测的一些软体什么的，对。然后饮食啦，我认为饮食，因为我们很多的那个有颜色的蔬菜，它其实是有一些抗氧化的一些效果。哦，你自己最推荐哪一种？我是认为大概像什么彩椒啊，或者说绿花椰这一类的比较显眼，还有一些像台湾是水果天堂嘛，是对，它有很多的水果，它也是有很多这样子的营养成分，它可以去缓解我们一个每天这样子暴露的，所以说饮食的均衡，我是认为非常重要。是，那刚才讲到水果，你自己有没有推荐的水果之王是可以预防这个？也不是说预防，水果之王，像我觉得奇异果就不错。哦，奇异果，对，它是非常的富含营养啊，百香果。百香果、奇异果，就是这种风味很多的，那颜色比较鲜艳一点的，有什么花青素啊这一类，它可以去综合一些我们环境中的有害物质。对，饮食我觉得也多多少少可以做一些事情啊。